在过去，印尼的华文教育曾经断层30多年。不过，有一个地方，人们以自学的方式学习中文，那就是在廖内省巴彦亚比城市。在这里的华文教育几乎没有断层，原因是有几位热爱华语的人士坚持在印尼禁用中文的年代冒险教中文。当中，我们的采访团拜访了许才明的华文补习班。76岁的许才明谈起过去教中文的艰辛历程，记忆依然鲜明。照片是无声的历史，静思过往，让人回首来时，细细品尝生活的点点滴滴。自从华文教育在印尼恢复以来，在各地都有一些热心在复兴华文教育的人士。不过，早在30多年前，远在巴彦亚比这座小城市，就有人默默为华文教育努力耕耘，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他是许才明。老旧的房子里传来咿呀的读书声，这里是巴彦亚比其中一个华语补习班。每天下午，学生们从学校放学就会直接来到这里补习华语。整个房子从客厅、走廊、后厅坐满了孩子，原因是巴彦亚比的人们非常注重华文教育。简单的学习空间，一张桌子，几盏灯，再加上一些装饰来点缀，为孩子们编织梦想与希望。我就从这个70年代开始，70年代呢，因为印尼政府开始对这个中文的封禁，那到80年代这20年当中呢，就是很多青少年呢，他们很渴望能够得到有老师来教这中文。但是呢，哪里去找老师啊？那因为他们都了解我对这从小就对中文的一种热爱，可以说情有独钟啊，所以他们都一直到家里来要求我，一直很诚恳的教他们一些中文啊，这是要冒险的。他说老师没关系，我们这里都是好像一家人一样的，左邻右舍啊，都是这个很值得相信的，所以就这样。暗中偷偷摸摸的呢，小型的开办起来。那结果呢，想不到在我还没有曾经当过老师，一点经验都没有，那想不到的能够把他们教出有成绩出来。像这样学习华语已经成为巴彦亚比人们的习惯，而华文教育被封锁的年代，看见本地华人对华文的渴望，因而发起了华语补习班。创办人许才明今年76岁，目前定居雅加达，如今已退休养老。到80年代呢，很多从这个比较远的，就是不同街道的都来参加。那我以为说 OK 啦，都很顺利哦，因为大家都远支持，没有人去告密，因为本身告密啊就被抓。那在情况下呢，结果就人数越来越多啊。到25名啊，然后在一年当中就被抓到了。那从此之后，当时没有被囚禁了，就一些这个华商啊，他们很正业的出来担保，说我是一个，当时我这个本来职业是小贩，就是贩卖水果，所以白天出门，晚上回来。在没有网络的年代，华社、华校、华文报纸被禁止。没有华文教材，又怎么教学生？许才明靠着自己的记忆力写出教材分析，教学生们绘画、发音、绕口令。而当时唯一能收到的新加坡广播电台，便成为了他最好的老师。一直到了1990年呢、啊，因为每天我就在看这个、听着收，当时那个电视台啊，电视还没有这个进口了。所以我们就有这个收音机来听新闻，听这个中文节目。所以在电台节目当中呢，每天都了解国际形势。那我觉悟到这个中印将近要复交了，那而且呢，中文已经逐步放宽，政府逐步放宽对华文的管制了。啊，我就试试看，在1990年呢、啊。才正式公开招生开办了，这是就正式之前70年代80年代呢是
他们主动上门来要求啊。啊，这回90年呢，就是因为我当时那个职业哦也有摇动了，就是很难做，水果生意难做，那孩子们都出外的啊，所以我就选择就当做职业性正式开办。那开办的时候想不到半年之中人数越来越多。在全球化趋势，华文成为国际语言，许才明总是不忘初心，始终坚持着要用标准的发音来教学生，这样学起来会比较有效率。在巴彦亚比，华文是必修课，可以说每个学生都能说华语。他教学生们的学习格言是维护民族尊严，热爱华语，配合时代需求，勤学华语，交往各地华人，常说华语，逆水行舟，不进则退。